根据国健署的调查，真侪时代拢因为喙齿无好去影响到食食，造成身体退化。所以今年有举办一个时代料理比赛，开发更较侪适合时代食的料理。70%的民众他有这个你可以看得到他有这个缺牙的问题，而有66%的民众因为牙齿状况不好，限制了他饮食的摄取，导致他有所谓的这个肌力减少跟衰弱的情况。根据国健署调查，65岁以上的时代就有6%因为喙齿无好去影响到食食，进一步造成身体衰退。要互时代食的类食了营养有够额，台湾多个美食协会理事长建议，会当透过料理的方式调整食物的硬度、大小，也通利用无加工过的物件参咸食，互时代食会到口味，也食了健康。先把它蒸，让它稍微蒸软。然后让它切割的大小大概在3公分或1.5公分，可以一口可以咬得下的那个的分量。我不加任何很多化学的一些添加物的东西，只是用很简单的胡椒盐。国健署长期推测一地调整食食，也就是用在地食材配合料理方式，做出互时代步有法食的类料理。国健署今年也举办时代创新料理比赛，希望招大家同齐开发时代的食谱。未来得奖的作品嘛，安算放伫国健署的网站顶，互民众通参考。这些得奖的作品，或者是餐厅业者，我们都会在我们网站，甚至于我们会做一些未来会集结成册。国健署表示，台湾每年就要进入超高龄社会啊，也就是5个人当中就有一个65岁以上的时代，创造时代友善的食食环境是愈来愈重要，这也是因的目标。希望未来有更较侪业者通投入改善菜单，调整食饭空间，让时代出门食饭通食了安心。记者刘新武、谢桂林台北报道。